家好，蓝天雪地无烦恼，行为端正人学老，欢喜斗阵上佳好。你今摆在收听的是厝边隔壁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厝边隔壁大家好，中好三听有劲咯，你好我好大家好，幸福美满好结果。厝边隔壁大家好，冬天雪地无烦恼，行为端正人学老，欢喜斗阵上介好。厝边隔壁大家好，中好三听又劲乐，你好我好大家好，幸福美满好结果。厝边隔壁大家好，由在人法人真耶稣教会制作提供，欢迎收听。各位厝边隔壁大家好的朋友，您好，我是恁的好朋友喜团，感谢主，主耶稣恩典，互咱今日来到高雄，这澄清湖边仔的一间咱真耶稣教会，叫做嘉美教会，嘉南美地这个嘉美教会，咱今日要来采访何素云姊妹，咱请素云姊啊，和大家来请安问好。哈利路亚，感谢主。我今仔要做一个见证。我细汉属于中华新港教会，我妈妈嘛是中华新港教会，我嫁来伫高雄，我即摆属于嘉美教会，我叫做何素云。感谢我简单要来做一个见证，主要所教我找回来迷失的羊。所以你要做两个见证第一个见证就是神安怎甲你找倒来的这个过程，迷失的羊，迷失的羊主敲找迷失的羊倒倒来过程第二个见证就是你本身神的恩典，神的恩典是因好得福的这个过程咱先来讲第一个你开始讲因为我结婚了，我就唔捌来教会啊。怎怎结婚了，就捌来教会。我嫁外邦的。你就是嫁还未信主的先生啦，但是我若转去到新港教会，我会去聚会。即摆是要讲，阮少年的时阵，我就是嫁外邦的。阮先生是咧做模具的，伊咧做塑胶模写出的。阮自当时家己咧做，就是人讲趁袂好呀，枵袂死，就是饲袂肥，饿袂死。尾就是讲要转去做事。工会已经慢慢咧结束到拄啊79年的10月底结束了啊，要转去阮先生上发生目睭疼，伊目睭疼了，去眼科看，眼科讲叫阮爱去大间病院检查，即摆有去大间病院检查，去中间检查，迄天我会记得就是拜四，去大间病院检查了，是毋是1礼拜后才会当看报告？是。即摆就是去7楼检查落来，去甲免费量血压，想讲好奇的，甲量量血压量看卖，结果无意外，阮先生的血压180。去量就180。一般正常来讲是差不多爱90，超120以内嘛，伊就是180啊。但是恁头家迄当阵量到180，安尼就较无正常的管即摆180了，阮就转来啊，因为算做报告检查了，就要1礼拜后才会当看报告。即摆迄护士人员就甲阮讲，我后礼拜要过来看报告，伊讲你后礼拜来过来量看卖咧，来你坐一日，坐10分钟才来量。阮就是讲过阵1礼拜，阮就过来量血压。即个中间就是阮较早家咧做模仔，阮就是搬机械。毋过因外邦人就是一种就是。有一个欠损，嘿啦，有一个欠损，就是讲爱啥物爱搬机械去动着，爱削盐米，讲啥物去互刷着啥物安尼吼。因为我当时无来信，无转来教会，我嘛毋知影讲，咱袂晓的嘛，袂晓讲有即种的情形。阮婆婆就用盐米伫遐削盐米，了，就是经过1礼拜啊，阮已经要过来中间看报告啊。要来看报告时，就是过去听护士的话，过去量血压。结果去量的时阵就190，
报告护士甲我讲，你要看报告，我讲嘿，阮要来7楼看报告。所以已经经过一礼拜。一礼拜，就经过一礼拜。是。我讲要7楼看报告，伊讲你去哩，你要甲医生讲哦，讲你血压89哦，安尼。即摆去哩，阮就一直等到时间等到已经超4点半才看到。4点半看到的时阵，阮就入去就甲医生讲啊，讲阮拄仔伫楼骹有量血压89呢，伊血压89。安尼，医生甲护士伫遐看看，搁再甲伊量，啥量血压，甲量，搁甲伊定再量的，结果220，就血压就压到足悬啦，已经中风半身啊，就是已经半身啊，倒手、倒骹、倒手已经拢无力啦，安尼。了，伊甲我讲爱挂内科，袂使搁看眼科啊。爱挂科啊。爱挂落内科。爱挂内科，爱落楼骹，即摆我甲你紧挂楼骹内科，阮就落来楼骹内科来。了，护士啥？医生搁量血压量流呢了。袂使，你这2啊4呢，血压2啊4袂使，爱挂急诊啊。就较紧的，搁甲我挂入去急诊，叫阮就爱紧带阮过去挂急诊。所以血压就直直悬，一直悬，就紧甲过去挂急诊。结果过挂急诊的时阵，已经就是中风一半，已经就是骹手拢一边啊，倒手边拢无力啦。了，伫遐伊护士就甲阮安排讲，叫阮着爱紧去送一张门床来通啊遐倒。即摆就伫遐开始，护士就甲医生开始甲伊量血压，开始甲伊用。结果量来2啊4，血压已经有够悬2啊4，但是甲伊看伊的面已经拢麻去啊，拢咧拍拢毋知影。骹手拢已经算做一边拢袂迄落啊。了，医生就判断讲，叫阮就是爱找加护病房，爱找有加护病房。至目前中间无加护病房，恁爱找加护病房。迄当阵就知影是中风的情形啊。对，知影中风啊。所以安尼有生命危险嘛。对，就是讲若无加护病房，即个人足危险。了，阮就开始撞加护病房。迄当时点间敢有加护病房？中间就是无，无。中间无及加护病房，毋则叫阮就爱紧去外口去找别间病。所以因家己袂找，爱咱家己找。对，咱爱家己去找。伊讲因内面已经无病床啊，加护病房拢无病床啊。安尼足紧急的。对，所以就是到尾我就找阮二哥，阮二哥就算做有因大哥有熟识一个，迄个高医的林主任。了，阮就较紧的办转院过来。办转院过来时阵，病院毋甲阮接收。到尾迄个林主任敲电话转来通，讲伊同意的，安尼就甲阮接收过。即摆接收过了，开始就换因的医疗送上拢换因的，了开始甲伊量血压，血压已经量到2啊6啊，已经血压器用要袂崩一啦，用要袂流一啦。所以无法度崩到。对，已经过来到迄边，已经是办到好，已经是超7点啦，暗啊，拢暗啊。了，迄落就是有加护病房，就紧甲阮送入去加护病房。即摆送入去加护病房了，迄个医生就甲阮交代，恁营业爱一定有人伫遮，12小时袂使有人无人伫遮，12小时一定爱有人伫遮。因为是危险期，足危险的时间。伊即个足危险的时间，就是爱到明仔早7点以后才会当脱离危险期，才是算脱离危险期安尼。了，阮就甲阮先生因兄弟仔就算做全住病院等一暝，过转工，医生出来宣布讲。脱离危险期啊，等下会当刷去普通病房，恁就会当去普通病房甲看。我迄阵嘛阁袂晓讲，主要所咧住呢。我算做少年就无来，结婚了就无来教会，毋知影。了转出来就是拜五，我敲电话转中华，互阮小妹。阮袂使就拜五就载阮妈妈落来。阮妈妈是属于中华新港教会，伊载伊落来，参我伫病院顾阮先生。阮妈妈来就是一直叫我爱祈祷。你爱祈祷，主要所会医治。阮妈妈传我。所以妈妈做有信心的。阮妈妈做有信心，伊就是一直叫我，你祈祷，主要所一定会医治。你爱祈祷，阮妈妈就拢传我伫病院顾，阮妈妈就拢一直招我祈祷。我少年袂晓想，阮妈妈就一直招我祈祷，祈祷，逐工拢伫遐祈祷，祈祷了感谢主，真正经过，会当住一礼拜会当出院啊。会当出院了，回去阮妈妈就开始，你爱祈祷哦。主要所会医治，回来了，我就开始真正，我就甲阮先生讲，我想要来教会，我要来找教会，安尼。阮先生嘛无反对，
伊嘛讲好啊。所以当阵变做是恁头家伫病院治疗算足顺利的，所以就出院啊。嘿对，当阵敢有一骹一手袂行？有，嘛是还佫一骹一手袂行。就是出院啊。出院啊。但是伊的医疗的过程就已经爱出院，袂当佫留伫遐。对，已经住一礼拜啊，袂使，就爱佫转来啊，爱出院啊。啊，伊讲你人正常就会使出院，转来才家己做复健啊，转来所以爱做复健，爱做靠复健做安尼。啊了就转来啊嘛，啊转来就是伫厝诶，就我逐工拢早去，阮遐有一个金狮湖，就拢早去金狮湖去遐运动。哦，倒摆起来我就较早去运动。是。啊就去逐工拢去遐运动，运动差不多平均差不多运动超4个月，我甲算算超有4个月啦。啊，就人就慢慢有较正，算做行路就较好势，也毋过就是血压降袂落来。血压拢足悬的。伊的血压就是拢爱145、145，有时有时还佫160，拢降袂落来。吼，啊感谢主，我即个中间我就是拢有来教会啊。迄阵啊习传是伫山东街，啊我有去山东。聚会长的时阵。嘿，啊我拢去山东街聚会，啊了过来经过半冬了，习传搬过来伫大顺路，我阵啊过来伫大顺路，拄啊要献堂。啊兼拄灵恩会，拄春季的灵恩会，头一暗灵恩会，我招阮先生无爱去，伊讲你家去就好。啊，毋过第二暗就拜三嘛，第二暗拜三，阮先生就甲我，就讲我甲你来教会吼。哦，我听到我嘛足欢喜的，感谢主，伊愿意要来甲我教会。拜三暗就真正甲我来教会，啊，我甲伊讲，你去头前祈祷，传道人会甲咱按手祈祷，主要所会医治。啊，伊就真正来去头前祈祷。祈祷了，倒转来，咱灵恩会拢听到圣餐、圣灵道理过来了，我就持续逐工拢带伊去来教会。伊听了，伊甲我讲，敢真正有圣灵？我讲有圣灵。安尼，伊讲啊，无你若有得着圣灵，我就甲你来慕道。啊，我也未要洗礼，我先慕道。安尼，我讲好。我听到即句话，我嘛足感谢主，真正我就迫切的祈祷，我逐暗就去头前祈祷，足迫切的祈祷。安晓你拄啊拜六下早，我就过去头前祈祷。感谢主，主要说真正赐予我圣灵。哦，感谢主。啊，阮先生安尼，伊就愿意来甲我来慕道，吼，啊来慕道，就持续拢有来慕道6年，伊就来受洗啊，系啊。啊，感谢主，伊受洗了，就拢原来有来教会，到甲94年，佮中风第2遍，真正主要所医治。迄天拄啊，原来礼拜4啊，拄啊是专要报道会，迄下昼，佮迄下昼佮中风了，我较紧佮敲电话转去。习传，迄个叫迄个接待的人，较紧的，搁加写代祷单去为伊祈祷。迄个高医咧挂急诊了，报道会结束了，负责人就大家足关心，就进来去病院甲伊关心，探访，为伊祈祷，来为伊祈祷。感谢主，主要说嘛，第2遍搁甲伊医治，第2遍搁中风了，出来嘛是搁共款，较无遐严重。出来了，就传到迄个啥，就算3不5时，就拢来阮兜甲伊访问，就来甲伊关心，吼，啊关心了，慢慢就搁恢复啊，吼，啊恢复了过来，因为这拢是主要所谓恩典，因为我若无照着阮翁即个迄个中风的病来吼，我可能无，抑搁毋知影通我倒来找求主要所咧，啊，就是为着拄即个。拢是主耶稣的安排，主耶稣美好的安排，要找我这个迷失的羊倒转来，互我会当搁转来教会，会当做主的工。到尾啊，阮查某囝甲阮孙哇拢来洗咧。阮查某囝进伫土城教会。哦，土城教会，台北哈，新北市，对，土城教会。啊，感谢主，阮迄个孙嘛有来洗咧。主耶稣的恩典啦。所以伫这过程当中，咱嘛听到素芬姊妹吼，伊这个生命的这个见证。当然，自细汉就伫新港教会安尼来长大嘛，参加宗教教育吼。但是当时的环境真正较辛苦，所以国校啊毕业，就到台北去食头路咯吼。这样讲是咱早期的这咱的姊妹是拢真辛苦，兄弟嘛拢真辛苦的一个过程啦吼。当时因为伫婚姻的选择头顶。
吼，无做正确的这个选择，吼，啊，所以因为选择到啊，这个要未信主的这个红婿来结婚，吼，啊，所以做成了，啊，这信用头顶就变做会较冷淡，吼，所以除了等于后头厝，吼，新港教会遐以外，其他的时间差无拢无去教会，吼，但是神是大宽仁的神啊。神嘛是慈悲怜悯咱的神啊，吼，所以神有伊家己的这个计划甲方法，要引带数分姊妹吼，等咧到伊的身躯边，吼，所以就透过红婿的这个中风的这个过程，吼，一般来讲，咱会感觉哦，迄是足艰苦的这个过程，但是因为咱有信仰，吼，咱个体会到神的爱，啊，神有神的美意的安排啊，对，透过这个过程当中，主耶稣安尼甲咱。在咧敲碎咱这个迷失的羊，安尼甲传达，会当看到主的这个爱啦。吼，感谢主，我就讲主要说要找我这个迷失的羊，我就找真辛苦，甲我带倒转来啊，互我会当过来伫主要所的内底。啊，嘛是看出这个妈妈的这个信心甲爱心吼，吼，看到家己的查某囝安尼伫婚姻头顶安尼，吼，一时的选择行唔着路，吼，啊，但是伊嘛知影神的这个爱是永远无衰啊，吼，啊，所以嘛鼓励你，哦，爱祈祷，哦，爱勉励你，吼，靠着信心，吼，感谢主，所以妈妈的爱嘛是足伟大的，吼。我妈妈就有信心的，有信心，伊对主要说真正足有信心的，足有信心的吼。因为阮是自阮阿嬷就信主啊。哦，所以你阿嬷就信主，啊，这是内妈是外妈？内妈。哦，是内妈信主，所以是爸爸的妈妈信主。对，爸爸的妈妈，阮迄落就信主的啊。我都出世就洗礼，我嘛唔知，嘛汉孙都出世人就抱去洗礼啊。啊是咱袂晓伤少年，搁去离开主要所一段期间，安尼。嘛感谢主，这神野外的这个恩典啦，吼，啊真正伫婚姻头顶的这个选择，真正爱做谨慎的吼，吼爱做定真的，啊若无会吃足侪亏的吼。选唔着婚姻，就是变做拢要离开主要所去，啊，搁少年袂晓想，也袂晓讲，无咱就迄落爱转来，迄落啥爱来找主要所，啊，就到主要所，知影我要倒转去。若是转去庄脚，有可能就完全无来教会啊啦。主要所拢会知影咱的人的心，咱的生活伫倒啦。啊，所以因为阮都已经决定要转去庄脚，有可能就是真正若转去庄脚，就佫无来教会，因为庄脚遐佫拢无教会啊。因为佫愈困难啊，对，佫来教会较困难。高雄市，咱佫有几间教会伫附近，对啊。啊，所以拄啊选择要倒转去，已经拢结束啊，啊，才会当专心过来。教会来找求主耶稣，是，吼，所以即嘛看出神极大的即个恩典，吼，是，对啊，感谢主，是，啊，所以经验内面吼，嘛甲咱讲到一项代志吼，讲人无算家己的骹步啊，独耶和华吼指引伊的路啦，吼，啊，所以互咱嘛知影讲吼，这真要紧吼，虽然咱知影伫箴言16章的第9、10节讲吼，人的心。求算家己的道路，独耶和华指引伊的骹步。因为咱的骹步拢主要所咧甲咱带啦。是。咱若无主要所，有时主要所拢甲咱带正确的路，也袂甲咱带唔着路的啦。对。感谢主。感谢主，吼啊，所以这个部分算第一个见证吼。好，咱说来，咱来讲第二个见证哦，吼，啊，来咱请素云姊妹来甲咱分享。这种第二个见证，咱的题目就是这个因何得福，啊，啥物会号这个名呢？因为我迄个啥，伫106年，106年，春季的灵恩会，哦，春季的灵恩会，毋是，秋季灵恩会，秋季的灵恩会拄啊10月嘛，伫10泉，啊是算作我爱着煮饭。啊！我要去买菜，我拜四要去买菜，啊要去买菜，拄啊伫阮遐青红顶，拄啊徛过青红顶了，就迄落啥发生车祸。哦，伫恁兜的附近哦。阮兜过差不多无200，差我看无1公里的啦。啊是安怎发生的？
已经买好啊，是还未买？啊，未买，都打要去，8点外打要去尔。吼，安尼算早起的哦。对，因为迄落尾9月工课拢爱去果菜市场，较早去，较有。较早起，较较会较好。袂较有物件，啊，咱要买啥物物件，较知影好找安尼啊。吼，安尼拢做用心的。感谢主，啊，就会当为主做工，就是安尼。啊，我就是8点，超8点，我拢超8点就骑后倒摆就出门。啊，我交代阮先生讲，我买好，我才敲电话互你。爱较过载安尼。啊，你才开车加载菜过10转冰。因为迄量足大嘛。量大，我后倒摆我拢载。爱煮几人份？拢超200个人份啊。哦。一般的家庭拢超5、6份。5人份尔。5个人、6个人就足济啊。迄阵啊，拢爱煮超200人份啊。啊，我就是。莫怪安尼爱叫头家去斗载。啊，我就爱先去买，因为伊去参我遐等久住遐迄落，啊，我先买。啊，敲电话互你，你才来载安尼。啊，你买，你毋着先爱寄一寡菜店啊？对，买拢甲集合在即个菜店菜单，我载拢寄你在遮。啊，若要互咱寄？买，你若甲买物件，你爱甲买啊！你算做大先，就先甲即个买较济物件甲买。啊，我若买所有上大宗的甲买对，嘿，啊，甲买起来了，啊，我就剩的所有买，我就赶来遐寄伊，用我载物件寄你遮，吼，啊，就逐项拢算做。会当寄就拢摕来倒去寄伊遐两安尼，啊，因个菜单拢要互咱寄啦，你莫甲顶着伊的位就好啊。是，咱下边啊嘛，吼，下涂骹安尼。啊，就甲下落去。对，嘿，啊，就拢下遐。啊了，我若买好时，才敲电话叫阮先生来载。啊，迄工是拄啊，我若打拄出门8点了，我款会好，我讲我来买菜。啊，伊拢会知，阮先生有一种习惯，就是5点就爱起运动。哦。啊，伊拢会搁困一下。你讲会睡回笼觉？对，正5点外起来运动，运动到7点外转来，啊，转来了伊食饱，坐回笼觉，啊，食饱就搁困一回笼觉。啊，你先去买菜，啊，买菜好，伊拄仔困起来时，你敲电话打来，我敲电话，伊就去甲我载，啊载就，啊，你搁做顺序的吼。感谢主，啊，就配合了拢 OK，啊，我就袂晓开车，啊，伊开车甲我载过10转，啊，我就徛后倒来倒过10转，去物件发落冰，安尼。啊，迄工是拄啊好8点，我要出门啊。伫阮遐等青红灯，青红灯等拄青灯啊，我徛过头前拄一个徛奥多摆，伊采一盆花全落落。啊，伊花是下伫菜篮，是脚踏板，脚踏遐。嘿呐，啊，伊脚踏板可能下了无势就落落啊。啊，我一个看到伊急刹，我袂赴，我发一声哈利路亚，啊，就落去，我就毋知影人。就弄落啊，你知？就弄落啊，弄落拢毋知影人。啊，当初有滴安全帽？有，感谢主，安全帽我无落去。哦。主要说保守伫咧，感谢主，安全帽我无落去。啊，毋过我钱落去了吼，就是有可能即手去钱着伊后倒摆，啊，搁我的手吼，我的迄个啥头前迄个。手车哪歪嘛吼？无歪去，迄个啥物啊？迄个啥？曲上啊，曲上歪去，但是车也搁会徛，是曲上歪去啊。是。啊，可能因为我就是要闪伊嘛，啊闪袂离。我缀伫伊后壁，啊，我看到伊急刹的时阵，我发现哈利路亚要算好挖过来，可能挖了无够过，因为我若挖伤过，会去超过人的车路啊。是。啊，我就是闪较过尔，袂赴啊，就挤落啊，啊挤落就是去牵着这支手较严重。到正手较严重，正手剪着，正手只断一位，哦哟，啊，只拢断啊，哎哟，啊，倒手是可能倒手是安怎断的，我毋知，倒手嘛是断啊，两只手拢开刀啊。哦，安尼啊，感谢主，安尼不哩啊严重嘞。迄阵都两只手拢断啊。哦，啊，只嘛断天13针啊。哦，只这支我若断，这锁骨嘛断去，啊天13针啊。只天13针，啊，这两个天敢若8针的款。七八针左右啦。倒手的这个手腕的所在，手腕两支拢断，拢断啊！正手较严重，就是只搁断一个。啊，你速度有足紧的吗？打启动车顶无啊！因为我咧骑车袂紧，我咧骑车拢超40上加45尔。哇，那这严重啊！啊，伊就是向我急刹，啊，我可能一个要动袂离，我搁闪啊，啊要闪二三，这支可能去牵着伊的后斗啥货，安尼。啊，因为我的车载手环拢无歪去。是敢若曲上有歪去，因为我有闪过，啊闪过人闪无过，闪无过就我倒摆就偏变过啊嘛，啊变过就剪落，手就迄落，迄句是惊着昏去的，还是疼昏去的，毋知，拢毋知。但是知影昏去啊？拢毋知影人啊，是救护人员来，咧甲我叫，伊直甲我背，小姐，啊我就小一个意思，伊讲你。
要安怎联络恁兜的人。哦啊，我迄阵啊，感谢主呢，主要说甲摕钱，我还佫知影念阮兜电话呢。哦，我甲伊讲，阮兜住伫遮尔，啊你卡迄个3427934，我佫还佫念伫遮，安尼啊，吼，啊，即个伊就卡去阮先生接的嘛。好好，啊，伊就讲恁兜有人发生车祸，伫青阳顶过来哦，安尼，伫迄个天祥路的青阳顶过来，安尼。啊，阮先生是当作讲伫青阳顶骹尔，伊全用行出来，啊，阮倒原来伫青阳顶骹尔。是阮都算做伫即边的青阳顶骹，啊，我是青阳顶过来安尼啊。是，哦，啊，过来即边发生，啊，都算做徛较过小可了。阮先生伫阮出来，伫阮门口遐看过，讲啊，无看到啊，啊，无看到阮先生就啦，搁倒去，搁转去全徛乌多摆出来看。伊讲啊，毋知伫倒啊，啊，伊无昨到尾搁转去徛乌多摆出来看，啊，出来时则因算做迄阮遐有小可有弯弯啦，啊，有可能无直啊咧，嘿啦，无路无直啦，有小可弯弯。啊，嘿啦，你若是毋是看咧？全部拢看清楚，都有看到车你若弯有炸着就看啊，伊就是小可有弯啦，啊，有小可有弯，就是伊徛遮看，可能弯过遮看无到安尼。伊全部转徛乌倒摆了，较紧来。啊，伊较紧打电话，阮两个后生嘛，叫因紧嘞，恁妈妈发生车祸。安尼，啊，阮后生都去上班啊，两个拢紧病转来。哦。啊了，阮先生就来叫阮囝讲，你乌倒摆徛转去，伊参我坐救护车。救护车去病院。啊，伊要甲我送去龙总。哦。啊，阮先生讲你甲送高医，因为阮先生就是伫高医咧洗身，咧创啥物就较方便。伫遐要创啥，阮较方便。啊，迄个所在离龙总较近。阮兜离龙总较近。啊，但是离高医较远。但是高医对恁来讲会较方便。阮较方便，因为阮先生伫遐咧洗身嘛，啊，就安尼伫遐较方便。了，伊甲我叫时，我有甲伊报电话，算做有甲伊讲，阮兜伫遮安尼尔，到尾拢佫毋知，都拢毋知人诶，拢毋知啊，甲送去到病院，我完全拢毋知。哦。都拢反正都拢毋知，就是昏睡的状况啊，安尼啦。是，所以毋知是听。做正昏去，还是？我家己感觉就是毋知是听昏去，还是惊着昏去，都毋知。但是都是不省人事啊。啊，但是救护人员要甲我扛去个车顶的时阵，我有咧哀，我家己知影我有咧哀，足痛的，哦，较细腻的足痛的，我甲发安尼。啊，但是救护车一落去到高医，高医了，搁照 X 光总照出来，我人才淡薄仔才小可咧精神。啊，当阵恁翁拢伫身躯边啊？对，阮囝甲阮先生拢伫身躯边啊。啊，我迄久才淡薄仔照出来，已经拢照 X 光出来了。啊，送来伫急诊室遐呢，伫遐咧检讨，因就伫遐咧看片啊，看安怎看 X 光照了。啊，迄久我才留啊，慢慢啊留啊，恢意识，就小可淡薄仔知影。较恢复意识啊。嘿，就慢慢啊咧恢复啊。啊了，精神起来了，医生就咧讲，哦，遮长遐长，就一直咧甲伊讲哦。啊，伊的骨头足歹呢，安长遐济位，啊是骨质疏松啊，是安怎？啊，毋过我感觉我的骨头还佫无歹呢，安尼，啊，所以伊就是讲，哦，啊，一骨头才歹呢，我长甲规身躯长了安尼。啊，所以讲两个手腕拢长嘛，吼，啊，这锁骨了嘛长嘛，吼，啊，这手腕这边也长嘛，吼，对，就是安尼。啊，所以我即摆只手较无力，因为长较这边啊，因为我互正常互四人做复健，四人甲讲你。即支铁钉啊，一定爱去摕起来。哦。较早去摕起。铁钉啊，佫伫咧啊。无铁钉啊，即支9月才去摕，伤慢。四人讲你伤慢去摕，因为我即摆即支穿的，就是安尼俩，咱正常穿的是白白，即支袂白。哦。正手就是袂白，伊讲我伤慢去摕铁钉啊，因为迄阵啊就会惊嘛，敢若惊要开刀第2遍就惊，啊无去摕。啊了，感谢主，我即摆做工课啥拢做正常，我要做主的工走下啥货，我拢抑佫无问题。嘿，真正主要做互我的稳定。啊，所以当阵送去高医，啊看片啊，讲哇，安尼遮凄惨啊呢。啊，我会讲因祸得福，就是安怎？我还未发生车祸进前，就一段期间，就是咱有办机制嘛。哦。咱手上办机制。是。我已经逐支砖头拢办机制咯，安尼啊。安尼哦。暗时啊，来咧困，你手安尼来，天光起来就是爬袂开，就是爱安尼。一支安慢慢啊甲拔，慢慢啊甲拔。哦，迄足艰苦诶。啊，拔了开去啊，啊，即手拔了，就搁换一手，慢慢啊一支甲拔开。你两手啊拢慢诶，啊对。啊，但是大头母无慢，就即两支大头母无慢。大头母来拔。啊，就是讲大头母就按慢慢啊甲拔。慢慢甲拔，甲拔。啊，就逐支拢甲拔互开，啊，再活动一下，安尼就搁好啊。但是白天拢好好，只要暗时去困，就是安尼。去互医生看，医生讲你这扳机质，就是爱。伊讲有一条小手术啦，讲爱小手术，一条迄筋爱甲
小手水甲用互开安尼啊，安尼才有法度。我甲医生讲，哦8支针头拢安尼，要安怎处理啊？伊讲嘛是爱处理啊，无你就是永远拢安尼啊，到尾会愈来愈严重啊。会愈来愈严重哦。伊讲你这扳机子你就是已经无法度啊，你就是到尾来愈来愈严重安尼。是。我迄阵嘛有咧考虑讲，我这边安怎开刀？你开就是因为我开了就是爱安尼较侪支针头啊，伊毋是讲一遍就是10支针头拢会当8支拢会当甲你开呢。伊讲你得算做一遍啊开一支安尼开，就爱停者才搁开，袂使一遍做一遍针头总开安尼。是小手术，毋是大手术安尼。是。就是我若咧考虑了，我讲我发生即个车祸了，我原来有一点仔埋怨主耶稣。我明明都做性感吼。对，我就是心里就是讲，我去到病院精神起来，慢慢精神起来的时阵，我就伫遐讲。我是要做主要说，我是要做你的工。为什么你互我发生这个车祸？互我发生这严重，2支手拢断，佮手骨才断。我迄阵真正有淡薄仔就埋怨主耶稣。了，过来是毋是就手拢开刀啊？开刀，算做拢开刀了啊，因为就塞入去开刀，甲用开刀差不多6、7点钟的款。因为迄落开到迄下晡3、4点才塞入去开到迄暗敢若半暝要。11点才开出来，安尼。了，我就原来汉算到迄阵就有淡薄仔就埋怨主耶稣啦，讲主耶稣，主要做我是咧做圣工咧，我是要来买菜做主的工是安怎要互我发生即个车祸，是安尼。了过来就是慢慢开刀，算做开刀了，住病院住4、5天嘛，了医生讲你会使出院啊，你出院回来爱较注意的，当时才搁倒来回诊看安尼。慢慢过来了，慢慢咧好去啊，算做倒去放线啦，创啥货拢好啊，安尼慢慢好。你当阵住院住几天？住5天。安尼嘛算严重诶吼。住5天，了出院了，倒来就是开始，搁无发现讲我手扳机子无去。安尼啊。但是就是。到尾有一个姊妹，原来来阮兜甲我看，我讲感谢主啦，就迄落，我咧做主耶所会讲，主耶稣是安怎要互我发生即个车祸，我搁安尼算做安甲姊妹安伫咧交谈安尼讲，伊讲神的意思啦，咱祈祷啦，为你祈祷啦，安尼啦，咱就是安尼咯，到尾了慢慢好，慢慢好，我差不多平均差不多超1个月无法度去食饭。拢爱人甲我饲，真严重。拢爱人甲我饲，因为2支手拢断，无法度去食饭啊。拢爱人甲我饲，安尼拢恁头家甲你饲？无，拢阮新妇。阮新妇就拢算做食的物件拢甲加接互我啉。若要食啥物，拢尽量会当加接互我啉。我就手无法度通摕啊，伊就加接，用水讲互我啉安尼。若要食水果啦，要食啥物货安尼。是。感谢主，到时阵安尼慢慢过来了，我来互事了，我甲事人讲事人，我即摆2支手足暗的呢，来，我甲你悄悄的来，安尼，怎就人来找事人啊，事人甲我，迄落啥做复健，做复健了，伊讲你留片仔摕来我看卖，伊看到我摕落去医病院甲清片仔出来嘛，摕来伊看，甲讲你即支针，即个铁钉爱摕，因为即支是健保的。这是智慧。是。伊讲你智慧，即种这毋免摕袂要紧，但是你即支一定爱摕。事人我看讲你即支一定爱摕，你若无摕，即支手可能会袂完全。安尼啊。咱无，我若无听事人，我想讲我会搁开刀会惊。我拖到改成7个月才去摕，伤慢啊。结果即支手就是真正，就是到尾会搁去拄着。你开乌多摆，已经我经过半当早搁刚开乌多摆啦。开乌多摆是咧吹油，即支会震动啊。会震动，无来摕袂使钱，才经过去办迄落挂号，甲医生讲，我即个铁钉无摕袂使，你骑车会拄着，安尼，才搁去摕起来，安尼。是迄阵差不多2个月了，我慢慢家己会食饭啊啦，家己会创啥，算做慢慢过了，家己热汤匙啊的时阵，我发现，才咧甲阮先生讲，我手枕头啊，暗时咧困嘛，暗时困醒起来就拢，反正就无即种动作啊啦。困醒起来就无即种动作，我才发现，我的手哪阵啊好去哈？这奇妙。我的扳机子哪阵啊好去哈？无即种情形，我就甲观察一段期间，我才知影讲，这真正主要所的美意，真正迄个主要所知影我2支手安尼啊，才安排着即个互我，搁甲想着倒感谢主，2支脚拢无受伤，
今仔人两只脚有受伤，你行路嘛袂惊。是。啊，我拄啊，互你这两只手拢安尼，啊，拄啊，谁会互你拄啊断到这两只手，就是你这两只手拢扳机子，是，就是无法度通好迄落到尾啊，主要说就是安排要互我，安尼啊就开刀了。到尾啊，真正完全了嘛，即摆拢是甲正常拢共款。我搁即摆伫算做煮饭啥货嘛是拢共款，拢迄落到会咱煮饭安排啥货，我嘛拢 OK， 拢无问题。我毋知讲真正主要所的安排，我毋知讲因祸得福。我就是安尼，我毋知讲我真正是因祸得福呢。迄落发生一个车祸来，互我这两只手扳机子拢全好去。啊，搁一点感谢主，安全无我无去落去，搁骹骨拢无受着伤，干那拄啊断着这两只手。我事当时迄阵发生车祸偌严重呢，我手机啊抑搁都甲翕起来啊。各位听众朋友啊，小弟看到素芬姐啊，互我看即个相片吼，啊，真正两个手哦拢包甲正啊咧吼，啊锁骨嘛拢包起来，啊，即个下巴嘛拢安尼乌青盈血吼，感谢主。啊，但是这真正是素芬姐啊所讲的吼。因祸得福，吼，因祸得福真。吼，所以真是的因得。妈妈感觉得咧？妈妈无伫咧啊，啊，妈妈食到83岁，主要所带转去。是，啊，上好的。对，啊，讲实在，妈妈会转去，有时阵我甲想想嘛，神的安排，因为阮大哥是南台中的嘛。哦。啊，伊是算做有肝癌。哦。啊，医生甲伊判断讲5年。吼。啊，因为吼，这是真正主要所安排。阮若无先甲阮妈妈带转去，你若先甲阮哥哥带转去，伊会做艰苦。因为阮妈妈少年就丧夫啊。哦，爱做寡妇做遐久哦。阮妈妈，阮爸爸。哦，啊，酒寡安尼酒。阮爸爸47岁就无伫咧。哦，做少年的咧。阮爸爸47岁就无伫咧啊！你看阮妈妈带阮这阵，阮。九个姐妹呢，叫兄弟姐妹，9个呢，啊，一个是互人，2个查甫，7个姊妹啊，嘿，啊是一个细汉就互人，啊，就是先甲阮妈妈带转去，9月甲阮妈妈带转去，12月甲阮哥哥带转去。啊，有时甲想者倒这种主要所谓稳定。啊，阮妈妈是信心真正足好的，阮妈妈对你若3月，阮妈妈对祈祷。伊若3月就是招你祈祷，你爱祈祷，主要所就是甲恁吹听，啊信心真。虽然伊毋捌你，啊毋过伊对这就是足有信心安尼，感谢主，系啊。感谢主，咱透过素芬姊妹这美好的这个见证吼，啊，互咱摆当看到圣经内面嘛，甲咱讲吼，万事拢互相效力，叫听信的人来得到益处，吼，就是按伊的旨意必调的人，吼。其实啊，素芬姊妹一开始嘛，感觉我都是要做圣教来。发生这个严重的车祸，啊，主要说你们拢无去看过，啊，想袂到讲哦，原来主要说为美好的这个旨意甲安排啦，吼，所以伊夫所说的3章20节嘛安尼讲，神照着运行伫咱心中的这个大力，充充足足来成就一切，超过咱所求所想啦。好，有时咱求咱想，咱无想到遐远，但主要说，吼，输出互咱的因得。佮超过遮，吼，所以咱所迄个主要所拢有咧，甲咱看，拢有伫咱身躯边啊。是，哦。啊，诗篇的100篇嘛，安尼写着吼，讲吼，普天下当向耶和华来欢呼，吼，恁当爱乐意来侍奉耶和华，向伊吼来唱歌啦，吼，恁当知影耶和华是神，咱是伊做的，是属伊的，咱是伊的百姓，是伊草场头顶的羊啊。好，所以咱应当学乐进入伊的门，好，当赞美进入伊的院，好，来当感谢伊，来称颂伊的名，好，因为耶和华本为善，伊的主爱永远长存，伊的信息直到万代，好，所以咱今日听了素芬姊妹这样美好的见证，吼，哦，神安怎甲因带倒来，吼，啊，神安怎互伊因祸得福，相信咱的听众朋友听到。嘛，拢会充满着恩典，吼！啊，咱即马就要来做咱的结束前的这个祈祷，啊，咱请做伙来同心默祷，奉主耶稣圣名祈祷，亲爱的主，阮感谢你，
互阮今日有这个机会，会当来到嘉义教会，听到素魂姊妹这样美好的这个见证，嘛，互阮会当知影，你是阮人类的救主，你是天地的主宰，你嘛是独一的真神。我若肯来倚靠你，你就要来赐福气互阮。虽然素魂姊妹一开始因为婚姻头顶的这个选择行唔着路，但是主你的爱永远无离开伊，嘛安尼甲因带倒来，并且伫有气力会当做圣工的时阵，因真努力来做圣工来报答主你互伊的恩典。嘛伫过程当中发生了这个意外的这个车祸，但是后尾来看，较知影讲这拢是因祸得福。因为主，你拢知影这一切，恳求主来保守我的信仰，带领我的脚步。嘛，恳求主耶稣，你互伫这个空中听到这个节目的这些好朋友，会当来感动因的心，来就近因厝附近的这个真耶稣教会，带领因的脚步，来到真耶稣教会来敲锤你，来和阮共款，来同享主，你要享受互阮的这个恩典。伫阮今日节目要完成进前，安尼献上阮的祈祷，求你垂听悦纳，哈利路亚，阿门。阿门。亲爱的听众朋友，咱的厝边隔壁大家好的节目，直接要来完成了。如果你对今日节目的内容有啥物感动，有啥物要分享的，或者有啥物疑问呢，拢会当伫留言区来和阮分享，问问题哦。嘛会当分享这个节目，互你的亲戚朋友哦。嘛非常欢迎你到厝边附近的真耶稣教会来做伙查考真理。愿天顶的真神赐气予你，赐你平安喜乐。感谢你的收听，欢迎下一摆空中再会。最后的厝边，就是主耶稣，永远陪伴你身边，永远保护你，永远的朋友，就是主耶稣。无论风雨也出日，永远看顾你。伊要找你，伊要爱你，要听你祈祷的声。伊要找你，伊要爱你，要听你祈祷的声。最好的厝边，就是主耶稣，予你生命甲平安，予你得福气。耶稣要听你祈祷，要赐福气予你。